注意看，这个女人叫高市早苗，为了2月8号的众议院选举，她甩出了一个食品减税大招。原本日本人买食品本来要交8%的消费税，按照她的意思，这8%先别收了。乍一听，这不就是实打实的惠民福利吗？可重点是，这笔减税对应的是每年数万亿日元级别的财政收入，那政府少的这一大笔钱从哪儿补？难不成又要靠发新国债填窟窿？之前的国债还还得起吗？所以这个消息一出，日本10年期国债收益率飙到2.27%，刷新了近27年的峰值。据彭博社的报道，整个债市全是抛售的单子，几乎没人敢接盘。估计不少朋友会懵，少收点税对国债影响这么大，而且国债收益率暴涨，为什么是一件坏事？收益率高了，买国债的人不是赚的更多了吗？我给你换个特别好懂的说法，所谓的国债其实就是国家给借款人打的欠条嘛。那么我们就把日本这个国家想象成一个邻居小日，小日这个邻居欠钱很多，但他工作稳定，收入可靠，还款记录很好，所以信誉还行，大家都放心把钱借给他。但有一天邻居和你说他的工资变少了，但以后会更有干劲，赚得回来，你听了会不会心里一咯噔，想这家伙收入少了，但他欠的房贷车贷一分没少啊，以后会不会还不起钱啊？于是恐慌开始了，大家都在抛售手里的欠条，本来卖100块的欠条现在没人要了，价格一路狂跌，我们就假设跌到了50块，这时候如果有胆子大的花50块买下来，等到期了，邻居日本将连本带利还给你，那他的收益翻了超过1倍，这就是所谓的收益率暴涨。所以以后新闻里再看到国债收益率飙升，可千万别当好事听，这背后的潜台词是所有人都在慌慌张张抛售国债，而国债作为国家金融体系的压舱石，一旦出现抛售潮，证明这个国家的信用正在被市场质疑，而带动整个市场的风险往上飙，资金为了避险会赶紧跑路，生怕晚一步就被套牢，最终引发连锁反应，各类资产价格也就跟着一泻千里。搞懂这一点，我们把镜头拉到全球市场上，一切就很明朗了。长期以来，日本靠着超低利率一直是全球金融市场的低息提款机，但是现在日本国债收益率暴涨，意味着日元的融资成本在急剧上升。举个例子，我用几乎不花成本借来的一笔钱去做投资，但现在借钱突然变贵了，那我要赶紧把资产卖了去还钱，这事儿不方便多聊了，懂的都懂。那全球投资者为了还日元，这些投资者必须卖掉他们手里的资产，换回日元去平仓，这就形成了一个连锁反应。所以减免食品税表面上只是日本自家的经济小算盘，实际上却狠狠波动了全球金融市场流动性的敏感开关。说到底，贪小利者失大局。当一个高负债国家为了选票赌上财政信用，最终输掉的不只是选民的信任，更是国家在全球金融舞台上的立身之本。你们怎么看？评论区聊聊，记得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见。